其他哥这样好像不太行哦，对不起，其他哥等我房装出来一下，对不起啦，我死了八次，其他哥还要跟我道歉，没有关系的，没有关系，下次再改进就好。我这个人真的是人不要脸，天下无敌。IPO 前四强的队伍吗？我预测这个不要吧，预测这个不好吧，我才不要毒奶嘞。听起来是多么讽刺。哎呀 ，sorry， 那里怎么这么多人？看怎么说，我出去发现看他们三个排排站呢。哎啊，他们都不路过这里，什么意思啊？他们全部全世界都挤在上面，是不是？阿宝去哪里？阿宝去新庄。我看。竟然四等的这女人，啊！再来啊！我就再蹲第三次，看你这女人要不要来。我操你的！哎、欸，那个凡安快死了，让他死吧。可以可以。为什么没有助攻？臭系统。我不入火坑，谁入？请求集合，集合埋伏。对面是吃了什么炸药？是不是？对面都很痛哎、欸！想怎样？你在想怎样？上面有万把人哦，冷静一点，不要那么蓝。那个蓝，等下会有一堆人冲出来。你哪里过来的？看呢、欸，反正辅助这东西就是钱慢慢赚，等一下就好了，等一下装起来就 OK 了，不用担心，待就不得死，待就不得死，大家不要慌哦，大家不惊慌。我们逆风训练班哦，也是要来一下，不然每次你们都要说什么抱我大腿，看我也想抱一下你大腿。他们什么招都教到我身上，我这个辅助这么有用，对吧？敌人消失。哎，需要我吗？哎，说一下需要好不好？哎，好吧，就这样登上，是不是？没关系，我们吃一下书啊，教训一下书啊。看你待在这边就已经很不爽了。那你的角色不是今天踢来踢去，对面就死光了吗？看，那也是要建立在我有装备的时候。哇、哦，很多人呐、啊！哎呦，我也怕。我要洗刷一下前面的，我前面太闹了。给我个机会，各位，大家给我个机会。给我个机会，看来就这一波了，看来就这一波了。Nope， 大家不行，大家不行，哈哈哈哈！救啊！
管他们什么东西都交我身上了，大家不用担心 ，Don't worry， 好不好 ？Don't worry。啊，还在看，没有看到交管手上这一只是不是？没有被交管的手上那一只指挥棒打过吗？哎，对不起，他们破格了一下。大家，我在等待一个好的机会进场。就这里，哦，对，你们怎么退场了？哦，好痛啊！好痛哦！有人要被交管的指挥棒打吗？没有，是不是？那我打一下。呜呼！干！啊，对不起，我一直在送图，但我挺快乐的。城主，我跟你说，我虽然死了这么多次，但是我们还是打得挺顺风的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因为启大哥吧。启大哥，我努力保好你，我进去就是扛伤害，扛完之后你们再输出，这就是我玩瑞克的最重要。启大哥，启大哥，你是要出事了，看你。叫你进去的，看有没有？我们进去吸引了一下启大哥的目光，好不好？旁边的赶快撞一个撞墙！哇，你这个墙没撞好哎、欸，跟我刚刚的输出差不多。有，他妈又进去死一次。我们这个叫做吸引目标，知道吗？我每次进去，他们输出完在我身上 CD 当中，就是我们原甲。你看，我们一换三。我们这怎么样都不亏嘛，完全不亏。不要检举我，我真的是在扛伤，帮你们减输那个，让你们尽情输出哎。我知道我用心良苦，是不是该出个？是啊，我一直忘记，爽到一直忘记出防装哎。哎、欸，看一下齐大哥这边想做事是不是哈？然后在这里蹲一下。风扇 DVD， 你这个用词非常的棒。齐大哥，你怎么去了？哦，对不起，干，对，哦，好凶，哦，对不起，这波就是齐大哥的锅喽，这波就是齐大哥哥的锅喽。齐大哥，你怎么去了？怎么办？齐大哥这样好像不太行哦。对不起，齐大哥，等我防装出来一下。对不起啦，我死了八次，齐大哥还要跟我道歉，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，下次再改进就好。我这个人真的是人不要脸，天下无敌。其他哥不用担心，我等一下好不好 ？I in, you in, OK。但是我先哦。哎，他妈的，我都飘不到人了。有没有把那个防安区展开来？好了，一技，蹦回去，死亡。很好，啊干你们其他人。哎呀！所以现在我们打这波会叫你秀，你怎么不在？哎，你已经算没按到其他哥，这一波又你的锅喽！哎呀，这波是你的锅，你怎么可以这样死掉？猜个三路好了，这个理由我接受。你差点要被交警棍打三下。哎，用我的锅了呢？没有，这波不是你的锅，这锅原本要你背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太阳在推塔，好不好？我们这锅先推给太阳，但是太阳就说他要拿三路。这锅可能要回到齐哥身上，打我吧！不要我打没有，为什么要打你啊？听起来有怪变态的。哦，等一下，很恐怖，你们都不在，我不敢。小青 ，I need you。我不要再打那个。大家确定哎？确定，先等一下，我一直在 CD。等等。哎呦，好像不错。哎呦，靠腰啊！退了。小青，这锅怎么样都是你要给我背哦。来喽。没事，我们打塔 ，OK 的。
OK 的吧？怎么花瓶？去你的！我今天扛伤害，注意点，我们等一下看扛伤，等一下看扛伤你们就知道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扛伤好不好？22，有没有？齐大哥，你怎么扛这么多啊？齐大哥，留点面子给我好不好？你输中最高，扛伤也最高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齐大哥，敢不敢让我扛伤高一点啊？我这个叫做不小心 死太多次，所以我好那么少扛了一点点，就一点点，好吗 ？OK 啦，还不是赢了？这游戏最主要是什么？赢就对了嘛。